生活中或者爱情中，不单单是柴米油盐，更多的还有一些对生活、爱情的理解。下面这些希望会对大家有用。一，别和朋友说起自己家里的事情。情侣在相处的过程中必然会产生一些摩擦，必然两个人之间会有一些矛盾，可这些事情大部分都能通过沟通和交流来解决，没有必要每一件事情都要和外人说明，更不能直接和其他人抱怨。如果有其他异性本来就喜欢你，加上你说的这些事情，他以为你的男朋友对你不好，他就会认为他的机会来了，从而对你展开追求。那这个时候你又该如何向自己的男朋友解释，又该怎么在两个人之中盘旋？你必然会失去其中一方，大部分情况之下一定是不好的结局。二，就算意见不同，也要懂得尊重对方的想法。一对情侣在遇到困难之中，都会面临着很多选择，通常这个时候都是男人当家做主，可是少部分情况还是需要两个人进行沟通和商量的。即使你们两个人的意见不同，但是一定要尊重对方的想法，对你们两个人的出发点永远都是一样的，都是要朝着幸福的方向发展，一定要设身处地地为对方思考问题，只有这样你们才能顺利地步入婚姻殿堂，让对方感觉得到你的好，让对方感受得到你才是最完美的。高情商的女人懂得尊重男人的感受。三，懂得对自己好，快乐的人。爱别人前一定要先学会爱自己，别让自己成为那种为了爱对方而失去自我的人，太过无私的付出会让一段感情更快瓦解。你懂得对自己好，才知道自己想要的到底是什么，什么样的感情适合你。你让自己过得快乐，身旁自然会有人看见你的笑容，那种被快乐感染的气息是会让人着迷的。四，会为别人着想，不会只想着自己的人。一个懂得为别人着想的人是最美的，每个人的世界里不会只有自己，学习如何和别人好好相处，彼此付出是件很重要的事。换个角度想，若是你也会找一个能为别人着想的人吧。人一旦变得自私，很多事情都会变得没有意义，甚至变质。有些事既然是好的，那何不让它一直好下去呢？五，有想法，不会老依赖别人。没有人会想跟一个只能寄生在别人身上的人在一起，你要有自己的生活，不会对自己的一切感到茫然，你有自己的想法，甚至想着未来该怎么走，你是一个独立的个体，并不会去依赖他人生存。男人最怕的就是另一半变成过度依赖者，就算他们有肩膀能承担，也有天会被这样的依赖拖垮的。要让男人注意到你，只要把你自己过好了，能够对自己负责，自然会有人被你吸引到的。六，别忘了自己的工作与梦想。生活与感情并不冲突，梦想与你们相爱也不冲突，生活依旧要继续，梦想也还是要有的。不管感情多好，你不能随便丢掉自己的工作与他仗剑天涯，毕竟这是不理智的。如果你傻傻地付出自己的工作和梦想，也许两个人一开始会觉得感动，但时间久了，这份感动没有之后，剩下的就只会是无休止的争吵以及你的悔不当初。七，不能随随便便付出自己的真心。假设你们两情相悦，当然是要真心付出，拿真情换来天长地久。但是在你还没有确定你就是他想要执守到白头的人时，请你不要随随便便付出自己的真心。感情就是这样，有时候不能太早地交付自己的真心，否则对方就会不珍惜你，不珍惜你。所以男女之间相处，我们首先要看清对方的心意，不要傻乎乎的一开始就付出自己的真心。八，自己所有的精力，有的东西对你来说很珍贵，你若执意要傻傻的付出，别人不一定会视它如珍宝。比如你的精力有限且宝贵，不要以为把精力放在一个人身上，他就会真心爱你，一辈子守护你。你可以选择花更多的精力在工作上，或者去提升自己的修养。你要知道，你若盛开，蝴蝶自来，不要让自己的精力白白浪费。九，不要花光自己所有的积蓄。道理其实非常直白且简单，把自己所有的积蓄都花在别人身上，万一没有结果怎么办呢？所以与其投资别人，不如更好的投资自己。你要经济独立了，在感情里才会拥有话语权。不管是婚前还是婚后，不管男人还是女人，都应该有自己的积蓄，不要总想着依赖别人，也不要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别人身上，想着现在付出一点，以后就会有回报。在感情里，不管有多爱彼此，都不能傻傻付出自己所有的积蓄。十，不接受异性的好意。现在这个社会，结婚后还有很多追求的不在少数，聪明的人不会接受别人的好意，对追求者不理不睬，并且保持应有的距离，这样会让自己的另一半觉得自己眼光好，
那么多人追求只选择他，他也会觉得很荣幸，会加倍的珍惜你。但是如果你明明已经有另一半，还要接受其他的男人好意，或者不拒绝也不接受，就这样暧昧的处着，这会让你的他觉得你像公交车一样。试问一下，谁会珍惜你？所以想要另一半把你当宝，全部取决于你自己。以上这些在生活中可能都会经历到，如果遇到类似的情况，希望对你有用。生活也好，感情也罢，我们都要用正确的方式来对待。